调为门铃，作是金辉。因无任何变动，但却有人急着驾枪。难得东林小子真正迷死，若真是诈死，留下这半分家，岂不是更引人怀疑？东林小子可能如此粗心大意，我来出手必要详细查探。命令是钢锥，我个人的功力一旦抵挡，之前韩刚占有一枪，我比钢锥总有必要。八路，凌晨探发探查吧。公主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不是，金毛西路。兄弟，魔鬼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吉姆，鬼魂，你不是派两王的四妖金兄，为何会变成金牛？我将两王的杂谈给他死尽，吉姆惨死，你如何睡？是我失手，你可敌受惊的严重，其实这个是算变报。原本我认为以吉姆心所怀正的计较干枯，我将我必然用吉姆应将我六比四之胜算。随地我教侬的功夫教出你所估计，可是几次我算出南宫折琼七六，小米一死，魔皇之位再不救其前，我定魔皇灵气集中，南宫就是会，其母心胸凶狠，保灰熊混家，代表我将侬既用合南宫就七六，说还金币要是几次了，不错。吉姆其实是我的次谋，但天母之官，我必亲自向天母请罪。有心事，千万不可再出差错。我知晓，这段时间你往哪里去？我往幽兰境以及淮阳天地七五根，要查七千多奇事。我有什么发现？在幽兰境被几名和平人的攻击，淮阳天地七宝界无人，叫人记住的现象。是谁住在淮阳天地七宝界？我派人调查。你打算如何进行？从获秘密之前，将枪按兵不动。